别人家的婚礼。原来我们之间已没有任何关系，感谢你特别邀请来见证你的爱情，我时刻提醒自己别逃避。为了遇见你，我珍惜自己，直到遇见你，我相信了命运，这未来值得去努力。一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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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与我真心一起给，微笑声中的光耀，迎着高原，快要一起给，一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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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欢快的空城心起给，要听见气氛越高。